你相信有永恒的爱吗？就像星星一样。哇，这马真帅，比我还高哎！这么晚了，你要去哪儿？北冥有鱼，其名为鲲。鲲之大，不知其几千里也。怒而飞，其翼若垂天之云。那么凶啊！我妈把鲲扔了。你别急，我知道在哪找到的。秋，谢谢你。秋，我后来下过雪橇，我最喜欢下雪了。我只剩下一半的寿命。春会被你害惨的，留在春的身边会连累他的。我把他放生了。我从小没有办法，奶奶一个人把我带大，从小就没人管我，天不怕地不怕。可在这个世界上，我最害怕的就是让你受苦。如果不快乐，活再久又有什么用？你想去人间生活吗？把宽送走以后，我们一起回家吧。我喜欢看你吃东西的样子，你吃东西的样子很好看。谢谢你一直陪在我身边，你是世界上对我最好的。我可不可以用自己的寿命换回春的寿命？可以了，我想家了，你想家，你想家。阿妈就在你家里，你也不是。你以为你接受的是谁的爱？是一个天生的爱，能分开所有的是非之爱。忍受一切痛苦带给你快乐，我觉得很痛苦，我想忘掉一些事情，怎么也忘不了。向灵国赎回了你的寿命，我要送你离开这里，到鲲那里去。我会化作人间的风雨，陪在你身边。
人要是死了，就看不见那么美的天空了。